在星海争霸的世界里，多线进攻是一项高超的技巧，但是不可以用在多线吧？没有，各位观众啊，这场比赛是由耀月太阳神对上的是乐山钢铁人。那在我身旁的这个搜贝哦，刚刚把你跟 July 哦跟 Sen 相提并论啊，然后还让这个金嘉颖正妹笑的花枝乱颤呢、啊，你会很开心吗？单以实力把我刚才摆在一起，我是觉得是非常非常高兴。是，对，但是基本上我觉得不胖，就是所以说一种我现在的实力是已经慢慢的是比较慢慢弱下来的一个主要的原因之一。他说玩重组要玩的好的，还真的都比较胖一点，这样对，只是比较辛苦，还要牺牲一点。好，不过我们刚刚也看到了这个表演赛了，也希望呢台湾有越来越多的女选手哦能够来参与啊星海争霸二的这个比赛。哎，你知道台湾光爬天梯啊，女生爬最高的是有一个叫卤味的一个卤味啊，对，嗯，一位女选手 Stone， 哦 Stone， 哦，这个听起来好像蛮厉害，她爬到。他爬到前阵子有他听说他有放出一张图，一张图是他在美孚打到宗师的一个，是打到宗师的一个名次。是是，那也希望越来越多的女选手能够投入啊这个搜贝的调教之下，打得越来越好。好，那我们来关心一下目前的战绩排名的情形哦。现阶段呢，橘子熊队是9胜4败在第一名，反而是这个华裔 spy 的7胜6败啊，排在第二。乐山钢铁人写下了一个3连胜的成绩，7胜6败啊，排在第三名。耀月太阳神是8连败之后拿到了2连胜，现在3胜10败排在第四名。好的呢，首先呢，这边要来介绍的是哦，最近非常的苦恼，阵中好手太多，不知道要派出谁的大妹教练陈柏村教练，乐山钢铁人的教练。那今天呢，第一位选手要介绍的是赢很多 Wings 陶志伟选手。第二位呢，则是哦走国际路线的龟秀辉、袁景辉选手。第三位呢，则是啾啾，遇强则强，遇弱也很强哦，拿出了海军陆战队。对，他是海军陆战队海陆退伍的胡玉强选手哦，才刚退伍不久哦。接下来介绍的是耀月太阳神这边的少年虫王 AK 李哲伟选手。第二位选手呢，则是人皇软球 BO 啊詹振宇选手。第三位呢，则是这个虫族的选手，也是还是有点胖胖的。好，蔡俊柏选手，后世看涨，后世看涨，也胖胖的。好，那今晚的比赛呢，对两队来讲都是连胜当中哦。耀月太阳神是2连胜，乐山钢铁是3连胜哦。乐山队史最长的是5连胜，3连胜已经是他们本季最长的连胜了。第一回合的比赛将是由 AK 对上 Wings， AK 的战绩13胜14败啊，还不到50%的胜率，4-81。那他对战 Wings 是神族哦 ，AK 对 P 呢有13场的比赛啊。8胜5败6-15的胜率，对战 Wings 呢是0胜1败啊，输过一次。Wings 的战绩是5胜10败，3-33的胜率。那他对上 Z 哦，虫族是有6场啊，1胜5败1-67的胜率，就赢 AK， 就赢 AK 啊。好，那在这第一回合的比赛呢，两个人交手的地图呢是在云之国度啊，那在云之国度啊 ，AK 赢过一次哦，赢了 Go 啊，在3月9号赢了 Go。那 Wings 呢在云之国度则是第一次的出赛。好，现在比赛开始了，比赛开始，虫队神在云之国度。对，我们现在荧幕上看到这1点钟方向，那是我们耀月太阳神的 AK 哦，蓝色的虫族。再来到是我们7点钟方向哦，那这边是我们乐山钢铁的 Wings， 红色的神族。对，那特别呢，我就去查了一下这个 Wings 啊，他对虫族，他其实本季呢，现在目前呢，电竞联盟啊 ，TSL 有6只虫，就他6只虫除了自己的队友啊，99这个海军陆战队虫没有遇到过，他其他的5只虫都有遇到过。那这个1胜5败，这唯一赢的一个虫族就是 AK， 那他5败输给了 Max 哦，输给了 Fly，
输给了 Set， 输给了白，还输给了 Slat， 其他虫都各输一场。对，都有遇到，还没有说遇到过两次，都各遇到一次。应该说现在有七只虫啊，除了自己队友哈，舅舅就除了队友之外，对，舅舅没有遇到过。那跟他唯一赢的就是 AK， 而且呢，这个 Wings 呢，在最近的七场比赛一胜六败，最近的十场比赛两胜八败，哦，这个近况不是很理想。不过他那两胜都赢了 How are you？ 就是最近的七场一胜六败，那一胜也是赢了 How are you？ 哎，虫对神。对，这开局放下了孵化石，先放下自己的狗池。对，正常时间要实地放。那现在这边工兵在做一个巡回，在闲晃，阻止你开二矿。啊，自己家里面应该是打算要一个裸霜喽，这边在等零用钱了。哎，好，你要放下自己的二矿。好，持续做一个骚扰。那这边的话，哦，工兵直接，好射右走之后回来放下自己的二矿。对，原本以为他就开三矿了，对，结果只是射右而已。哎，我哎，这个扑了个空。对，哎，奇怪，怎么后来没过来？哎，在，哎呦呦，完全被一个声东击西法啊。对，不过后来开了。对，那后来看到也来不及了，因为已经离开了那个范围。嗯，哎，那这样。而在今晚的比赛呢，这两队哦都在连胜中。不过呢，他们都因为这个现在不是 KOF 赛制呢，那今天呢才排出棒次出来了，对不对？今天才排，结果耀月也没有把昨天啊有获胜的好阿友排出来，乐生钢铁也没有把三连胜的奶龙给排出来。对，这可能是教练他们有他们在排阵上的一个想法。嗯。同时呢，也要让 Wings 啊，这个也好好磨一磨，然后这个最近的近况不是很理想。哦，这是工兵最后是没有办法逃走，家里面又放下了丹瓦斯哦，这感觉上是一个丹瓦斯的一个开局。那这边的话 ，AK 放下自己的三矿，好，这重出有发现对方二矿的话，自己就开三矿是非常非常正常的。哎哎哎，蝗虫，这热气球不要乱跑，危险。好，现在放下了第二个瓦斯场，稍微慢了一点点放。对，这个神族哦，遇到虫族还是要把门呢给封得紧一点哦。对，要密不透风。对，这个等速前进应该追不到吧？追得到吗？追到咬一口，先咬一口，然后又会拉开。哦，然后又再等一下，再咬一口，就只会咬一口就推一下屁股往前一下。对。而且你离太久，他又会回护盾，对，然后就哎，他又回来，然后就很生气。每次我用异化虫来咬工兵都很气，然后生好提速之后才会开心一下。咬一口，然后又拉开一点距离，然后再跑过去，哎，他怎么咬那一口肉又长回来？对，又长回来，然后后来过没多久他就老宽死来，然后就打不赢，悻然离开。狂战士就来了。好，这口岸是往前哦，做一个火力侦查，应该会直奔三矿。啊，家里面再升一攻，那从这边就是持续补工兵哦，没有问题。他放下自己的第三、第四个瓦斯厂，我连下两个瓦斯厂了。对，这算是有点攀科技了哦。那看一下后续的战术的一个转换会是怎么样。那从这边开始放瓦斯喽。不断的补工兵哦，那基本上现在还好，那就来看一下哦，这三矿。AK 啊，昨天他其实去韩国，缺席了五场比赛，但是那五场耀月都输了，回来之后耀月拿到二连胜，但是之前耀月是八连败了哈，所以他也有参与其中的三连败了哈。对。不过昨天他是用一个九 D 啊快攻，结果输给了 Fry 哈。不过他回来之后呢，四月十五号回来之后，第一场是赢了病，去韩国一趟。这边放下了四个病之后，放了目光议会，这感觉比较像是一个双生科技要开矿那个开局哦，因为瓦斯开得非常早，也不像要压一波。那如果现在这个状况再转闪现追一波的话，感觉好像又有点时间也有点晚哦。来看一下后续，那 AK 这边就是。比较开心哦，升级了二本，工兵也补了到五十几只，一直补，还在补，补不停。对，现在两边都走享受营运的乐趣啊。对，那 AK，
都还没有发动啊，前压啊，骚扰都还没有。对，都还在家里面稳稳的发展哦。嗯。那这边就哦，后面又补了，来到了七兵营。这大门口有七个兵营哦。那王崇忠要飞进来做一个侦查了哦，算 AK 这边的侦查是来的比较晚哦，个人觉得会比较危险一点点。那现在慢慢的飞了进来。嗯，大概还要十秒才飞得到，才这么慢。哎呀，这边闪现锥在升，哎呀，快到了，快到了，非常辛苦。对，快要瞄到了，我、哦、这个咪牌要咪很久，太。哦，看到了，看到了，刷出了锥裂。好，这个看光光，看到七个兵营。看到了之后，人家兵营也都好了。对。哎，七兵营，那家里面的话，应该就是赶快再抱异化虫和蟑螂啊。然后做一个防守，因为来到七兵刷闪现追猎的情况之下，其实是很危险，压力会有点大哦。赶快补，赶快补兵。那 Wins 这边则是放下了机械制造厂哦，应该是要开矿了，应该会比较稳稳的可以开矿。AK 的蟑螂已经伸出来了，对，蟑螂，而且蟑螂因为工兵的数量已经补到一个满，已经补到一个59只，快60只了，已经三矿已经算相当不错了。对，所以现在开始爆兵的话，其实速度上是来得及的哦。啊，就看后续的，是不是要来看一下？因为 Wins 这边应该没有问题的话 ，Wins 应该是要开矿。刷在家里。哇，在人口单位数目前呢，142啊，是蓝色的 AK 好虫族，对，神族是97。哎呦，这样差了还蛮多的哦。对，其实差蛮多的，但是因为 Wins 这边应该是一个开矿的打法，所以虽然这样子比较慢的话，不过基本上人口数比较低，然后利用立场做一个防守，做一个死守，那可能操作要非常非常完善了。真的，要非常的完美喽，因为人口数差了60个单位。对，那这边 Wins 现在放下了机械研究所，要出巨象吗？哎。这个给对方压力有点少啊，都神族这边哦。对，神族几乎是没有给对方压力，等一下就要来到200，然后基本上你再不开矿，你也不用开了。真的快要满人口啊，虫族这边哦。对，你不打也不来骚扰就。对 ，Wins 这边感觉是跟对方拼营运，但是这完全是没前途啊。我们看到人口已经差到 AK 这边已经来到了193199，12分又10秒。而且神族这边 Wins 也没有升攻防啊。对 ，Wins 这边有攻，有升攻，有升二攻，有二攻哦，零防。有二攻零防，但是就算是二攻零防，这样部位打起来还是没有什么，还是有点难打。对，因为数量方面可能会整个铺天盖地的虫族过来啊，现在真的已经到了门口了，到门口了。哇，真的，一大堆的蟑螂啊，蟑螂群。对，直接来了 ，Wins 这边。没有任何动作让我有点比较不解啊，因为200满人口了。对，上来了。好，又开矿了。对，开矿的是 AK 啊，虫族这边。对，因为基本上经济已经足够支撑了，就开始疯狂开矿就对了。那 Wins 是打算憋到双矿憋200吗？这个赞助是比较新潮一点，对，是比较没看过。对。那放了橄榄槽，因为我在讲 AK 这边也不知道对方心里在打什么主意。哦，真的吗？对。可是 AK 已经200满了，那他现在要干嘛？对，他现在我现在也在想，要是我的话该干嘛？对啊，你要干嘛？基本上一定会还会去试图做一个前压啦，还是会试图去晃一下。现在应该打电话去叫一个披萨。对。现在大家都不动。对。确认一下对方还是不是坐在位置上。哦，对对对。哎，是不是人走了？希望啊，没有，应该其实可以前压，因为蟑螂有遁地移动。嗯，蟑螂有遁地移动，就算前压发现被立场隔得很漂亮，那赶快遁地往后跑。那这个还不去的话，这就有点窘困哦。两边都这个应该是我想会干，不会打石头。石头。好，有了，来了。真的要打了，对，终于要会战了。我们看到这边拉出一个阵型，两只巨象的射程已经升级完成了。那这边是纯蟑螂。哦，这个莽夫流纯爆蟑螂流，那这边分了两批部队，三批做一个包夹。哦，这个立场的释放哦，那就要看来看一下操作。巨象的走位还不错，一直要
一直在四周围绕路。哦，蟑螂只剩下这一坨了吗？对，但是家里还有在补。那主要是因为前面爆太多蟑螂了，我们后面是没有再出我们的，应该说飞航还没完成，也不能出普拉飞虫。那现在就好来了，又来了。那这边又是一个阵型的拉扯啊。那现在，哎，这个，哎呀哎呀，不要再走了。哎，这个要直接换家吗？我 AK 打到要换家 ，AK 要直接换了，最后决定换家呀。对，因为这个人口数的劣势其实有点，算是有点多了哦。我发现 AK 这边是直接要被一波打穿。对，那只有带那一波孤军蟑螂要去跟人家换家。对，这应该就是要换了。这个因为 AK 这边比较大的问题就是他刚刚真的在想要干嘛的时候，他没有放下飞航塔。家里面被压出来的时候，他没有找到一个有力的一个阵型会战点啊。对，那现在我们就看到在当然家里面就是用一个立场做突破，不过有遁地移动。哇，这边呢就是开始拆房子。对，这个就在拆房子啊，两边在拆房子，但是主力部队的会战 Wins 应该是乐胜。那接下来就要来看 AK 要怎么样做一个抵挡哦，要心中要想出什么样的一个副案。对，都被说是乐胜然后快乐获胜啊，不是乐胜哦，对，乐胜炸兵的，对 ，Wings 这边主力部队比较猛啊，吼，比较多、啊，出飞糖，我觉得应该是要点符号飞虫出错了吧？啊，对，这怎么这时候出飞糖数量一定是不够的哦，这应该很久。对，这个数量绝对是没有任何用途的。那现在等于说，为你这边开矿之后，要直接去左上角拆矿区了，把那个矿区都拆光光。那 AK 就是这个孤军啊，蟑螂部队在拆神族的主矿啊。对，那。会是回救，对，一定会往回拉，因为基本上，除非就是选择把这段矿全部拆光，不然就会选择回撤。嗯，对，但其实少量的兵继续去拆就够了，大部分的部队来做一个回撤。哎，回救自己，那蟑螂现在在流窜，哎呦，有看到了飞糖，但是这个飞糖的数量，我这边看到是只有是八只，哦，有聚到一定数量啊，所以应该是出飞糖无误啦。但是这样子再打起来，这个会战还是。不太可能打得赢的。嗯，我们看到这边把蟑螂拉起来，然后再打做拼搏。哦，这时候如果用飞糖来做一个算是到处拆建筑物哈，看能不能就是把所有建筑物拆光，看能不能获胜啊。那这边就是蟑螂继续拖时间，然后飞糖到处去拆建筑，拆光了建筑就赢了。对，去拆神族啊 ，Wings 的建筑物。对，但是当然前提是也要拆得光，因为这现在的这个主力部队会战。AK 这边是完全打不赢，不过他们AK 的非常有机动性哦，会到处的流窜。对，那现在的话 ，AK 旁边有偷偷开矿哦，在11点钟要被拆了，那三点钟还有矿。那主要接下来就是 AK 这边这个现在的状况是比较窘困难，如果要守的话，基本上应该是停掉所有的东西，就是下第四就对了。好，球了，被发现了。好，那现在就是比拆家了吗？现在对，因为 Wings 已经没有珠宝了。对，没有珠宝的情况之下，就会让你的建筑物全部显现。嗯，就是你的建筑物是没有办法藏，因为我们是完全看得到的。那不过这边因为 AK 还有一个珠宝。对，那 AK 这边是还有一个珠宝，所以但是只剩下这个珠宝了。两边其实都是非常糗的一个状况，但是当然主力部队拥有的还是 Wings 这边的一个，就说哇，这边帮飞糖洗澡，洗掉就赢了。对，这个飞糖可能会溜走。对，被洗到剩下五只，然后部队直接要把你拉回去之后，直接正面压你家，好带走了。AK 这边还有金矿啊，400多块啊，500块没有用啊，这个刚刚应该要果断下第四，把这个矿区塞满第四，做一个死守啊。哦。这边遁地啊，爬，但是有观察者啊，观察者只是观察者飞比较慢而已，对，观察者在讲，等我马上就来。而且3点钟那个 AK 的矿区也已经Wings 已经发现了啦。对，那现在这边就是拆家了哦，那 Wings 这边应该是，哦，其实 Wings 有点堵啊，因为
他自己的建筑物呢也没剩多少了。对，他自己也没剩多少建筑，不过他还有400块，他可以在最后那个摩门特放下一个珠宝。最后那个时刻给他盖下去，我还有珠宝。对，我还有珠宝，那其实还是够的，还是没有问题。那问这边也很聪明哦，那其实就是盯到最后一刻，把建筑都拆光，那我最后还可以放珠宝，其实是不会输了，基本上是已经立于一个不败之地。哇 ，Wings 也厉害，他什么虫族都输过，就是各个虫族他都输过一次，就是唯一赢的就 AK。对，唯一赢的就 AK， 然后他现在要两胜。对，他现在要对 AK 两胜，这比较真妙哦。因为他输给 Max、Fry、Sam、白、Slam 啊，各一场，就唯一赢的 AK。那这一场 AK 真的打的，原本人口数也是领先啊，经济也是领先。对。就有一段好像自己，是不是他兵种太单纯，只有蟑螂？这基本上其实我兵种太单纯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哦。但是我他可能心中想着对方要爆一波来，他就很开心，就是赶快先把人口刷满，然后你出来。结果对方都不出来的情况之下，他竟然我觉得关键是他的飞航塔没下，飞航塔没下，其实真正的没得打了。这你没有下飞航塔，真的是完全没有任何的机会。对，那现在这个再做一个最后的一个操作了。最后的蟑螂啊，因为 AK 的这个主管也被打掉了。对，还只剩下这一个瓦斯厂。哇，结果打出了 GG，AK 认输了。这场比赛是由 Wings 热身钢铁的 Wins 啊获胜了，1-0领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